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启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后学导读之前，请大家把麦克风关成静音哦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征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去阿鼻业。若将妄语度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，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，牧人问，求佛施功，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现不难，水中捉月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，披履合，道则心藏。无价真，无价真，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乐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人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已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助然惹。腾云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实潇洒，顿觉了如来禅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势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
莫愁莫，无尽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竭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烈清宵何所为？侯姓借珠心地硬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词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如爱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兮金刚眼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寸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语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以月摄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崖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舍不得，取不得，不可得中之猛德。莫使说，说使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立剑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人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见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施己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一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
入海算沙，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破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拳纸上生死界。直指违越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病愈医王真得矬。待遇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勇士犯众悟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中偶。一切圣贤如电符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上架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傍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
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。乐尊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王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诵经祈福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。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向于父母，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生慈朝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朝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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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